飞机失速是怎么回事？发生失速怎么办？战斗机为什么要刻意失速？科学是一种规律，信仰是一种态度。我是有信仰的课本人大宇。这一回我们来聊一聊飞机失速是怎么回事。对于飞机来说，失速是一件非常危险的事情。那么什么是失速呢？飞机之所以能够飞上蓝天，是因为机翼提供的升力，而这股升力来自于机翼上表面和下表面之间的压差。由于机翼外部形状会致使通过机翼上表面的空气流速加快，根据伯努利原理，空气的流速与压强成反比，流速越快，压强就越小，反之流速越慢，压强就越大。于是机翼上表面的压强小，下表面的压强大，二者之间的压差就成为了飞机升力的来源。由此我们也可以看出，飞机的飞行速度越快，压差就越大，而如果飞机的飞行速度不够，机翼上下表面产生不了足够的压差，也就无法提供足够的升力，这就是失速。导致飞机失速还有另外一种情况，那就是机翼的迎角。一般而言，迎角越大，压差就越大，可如果迎角超过一定的临界值，就会物极必反。此时机翼上表面的气流会出现严重分离，升力也会随之迅速降低。失速是非常危险的，一旦发生失速，飞机马上就会下坠。此时飞行员可以通过减小迎角和向下俯冲加速的方式来使飞机摆脱失速的状态。而对于一些战斗机来说，有时会通过刻意失速来达到迅速降速的目的，以灵活应对不同的战场情况。好了，这一回我们就聊到这儿。喜欢我的视频呢，欢迎点赞关注，愿你诸事顺遂。